警告这些看似健康的水果，可能正在暗中破坏60岁以上族群的健康。我们从小到大都认为水果是大自然的糖果，美味多彩且富含维生素。但这是一个没人敢大声说出的残酷真相。有些水果虽然看似无害，但一旦过了60岁，它们可能会变成损害健康的危险武器。是的，危险随着我们年龄增长，身体会发生变化，消化变慢，血糖变得难以控制，肝脏、肾脏和心脏等器官变得更加敏感。这时，某些对年轻人来说完全没问题的水果，开始转变为银发族的隐形杀手。有些水果含有大量的天然糖分，会使您的葡萄糖指数飙升；有些则含有隐藏的酸性物质，或者会与血压药、糖尿病药物或心脏药物产生危险的交互作用。最糟糕的是，这种损害是悄悄发生的，没有症状，没有警告，直到为时已晚。但好消息是，大自然不只给了我们陷阱，也给了我们解药。有些水果能减少发炎、降低血压、保护记忆力，并强健骨骼。这类水果不仅美味，还能积极地让您远离医院。作为一个经历过这些生理变化病研究疗数10年的人，我将揭露4种60岁后必须避免的水果，以及4种您现在绝对需要开始食用的水果。您的身体值得比猜测更好的对待，它值得清晰精准的保护。如果您还没有订阅，请按下订阅按钮并开启通知，因为接下来的健康资讯可能会挽救您的生命或您所爱之人的生命。我们很想知道您是从世界的哪个角落观看我们的资讯，请在下方留言，写下您的城市或国家，让我们知道这条讯息传递的有多远。现在让我们切入正题。第一种长辈千万不能吃的水果——葡萄柚。葡萄柚长期以来被誉为护心圣品，但对于60岁以上，特别是有在服用药物的人来说，这不是健康的晨间习惯，而是一颗不定时炸弹。葡萄柚含有一种天然化学物，智慧阻断肝脏中的关键酵素，而这个酵素正是负责代谢大多数药物的。当这个酵素被关闭时，您服用的药物，无论是治疗血压、胆固醇还是焦虑的药，都不会排出体外。它们会滞留累积，浓度上升到身体无法承受的程度，这时灾难就会降临。您的心跳变得不规律，血液无法凝固，您会感到头晕、困惑、嗜睡，却没有人怀疑是水果造成的。这种危险不会大声尖叫，而是低声耳语。悲剧在于，大多数长辈从未察觉它的到来。他们连续数周、数月将葡萄、柚雨、早晨的药物混合服用，直到身体突然崩溃，却没有人及时将这两者连结起来。有些人甚至没能活着得知真相。葡萄柚并不邪恶，但对于正在服药的长辈，这占了65岁以上人口的70%以上，这是一种不再合理的风险。既然有更安全的水果、更明智的选择以及更好的保护健康方式，就不值得冒险。如果一种如此鲜艳、看似健康的水果能隐藏如此严重的危险，那么还有哪些水果可能在做同样的事呢？请继续观看，因为下一个可能会更令人震惊。它很小，很甜，如果您吃的太多，它可能会悄悄地毒害您的身体。如果您觉得这对你有帮助，请在留言区输入“是”，让我知道您正在专注并认真看待您的健康。第二种，樱桃。樱桃，特别是大量食用或饮用樱桃汁、食用果钳或糖浆时，含有大量天然糖分，仅仅一杯就含有近20克的糖，
这对年轻的身体来说也许能代谢，但对于患有第2型糖尿病、糖尿病前期甚至有未确诊胰岛素阻抗的长辈来说，这把无辜的樱桃变成了代谢的手榴弹。糖分不仅仅是安静地带着，它会冲击您的血液，使葡萄糖水平飙升，给您的器官带来压力，并留下疲劳、脑雾和长期损害的痕迹。如果您认为危险，仅止于此，请再想一想。樱桃天然带酸性，这是大多数人从未考虑过的。但对于正在对抗发炎、关节炎或慢性关节疼痛的长者来说，这种酸性可能会悄悄加剧发炎症状。您以为您是用抗氧化剂在舒缓身体，但在过量的情况下，特别是加工过的形式，那些樱桃可能正在助长您试图逃避的疼痛，代价不会一次全部显现，它是悄悄到来的。膝盖突然的疼痛毁了您的晨间散步，不明原因的血糖崩跌让您感到头晕，关节肿胀和抽痛让您彻夜难眠。这一切都追溯到一种感觉很安全的水果，这就是悲剧所在。因为当某种如此甜蜜、如此微小且如此熟悉的东西背叛您时，很容易错过支兆，直到为时已晚。现在问问自己，如果一把樱桃就能让您的系统陷入混乱，那么当您的钾离子水平因为某种更常见的东西而失控时，会发生什么事？这种东西是数百万长辈每天都在吃而不假思索的。如果这个让您大开眼界，请在留言区输入是，让我知道您还在这里，还在聆听，并准备为您的健康而战。第3种，香蕉。几十年来，我们被告知香蕉是完美的点心，它们对抗抽筋、补充能量、支持心脏健康，它们是健康饮食的模范生。但如果这一根您信任了一辈子的香蕉，一旦过了60岁，就变成了隐藏的威胁呢？听起来不可能，其实不然。真相是，香蕉富含钾，这对年轻强健的身体很好，但对长辈来说完全是另一回事。随着年龄增长，我们的内部过滤器，特别是肾脏，开始变慢，它们不再像以前那样有效地排出多余的钾。当钾开始累积时，它不只是安静地待着，它会反过来攻击您，一点一点的，它干扰您的心跳，削弱您的肌肉，让您的思绪混乱并耗尽您的精力。这一切都在寂静中发生，没有警告，直到出了大问题。这种情况称为高血钾症 （hyperkalemia）， 在新闻上很少被谈论，但每年都让成千上万的长者送进急诊室。有时只需要多吃一根香蕉，特别是如果您已经在服用像 ACE 抑制剂或保钾利尿剂这样的血压药，再加上心脏问题或肾脏功能受损，您的体内就酿成了一场完美风暴。您可能会感觉到胸口一阵悸动，双腿异常沉重，或者只是隐约觉得哪里不对劲。但当您注意到的时候，损害可能已经造成了。所以在您剥开下一根香蕉之前，停下来问问，这真的是在为身体补充能量，还是在悄悄地让它超载？因为有时候最危险的东西不是我们恐惧的那些，而是我们已经学会信任的那些。如果这让您感到震惊，请稍安勿躁，因为下一种水果它带着伪装，这是一个伪装成健康的糖分陷阱，藏在前造耐嚼的面具之下，请继续观看。第4种，果前。您会在综合坚果燕麦片中，甚至在诊所看似健康的角落看到它们。葡萄前、椰枣、杏桃前、蔓越莓前，您手里拿的其实不是零食，而是伪装的糖分炸弹。这是大多数人从未听过的丑陋真相。当水果被前造时，水分消失了，但糖分没有。事实上，糖分变得更浓缩、更强烈，也危险得多。
特别是对于消化缓慢、有血糖问题或心血管系统脆弱的长辈来说，那一小把葡萄钳其糖分相当于吃下一整串葡萄，却没有纤维、没有水分，也没有您身体的天然防御机制。大多数是受过前都浸泡在添加糖中，或者更糟糕的是使用亚硫酸盐保存，这种化学物质已知会引发气喘、偏头痛和肠道发炎。虽然您的嘴巴可能没察觉，但您的身体会察觉。每一口下去，它都在悄悄地、稳定地失去平衡。以为您选择了聪明的零食，再想一想，果前会引起血糖突然飙升、消化不适和隐藏的发炎，您会感到脑雾、睡眠品质差，吃完1小时精力崩溃。但您从未怀疑是水果造成的，因为它看起来很健康，但别失去希望，因为对于每一种造成伤害的水果，都有其他能治愈的水果。大自然不只给了我们陷阱，它也给了我们药物。现在让我们从警告转向解决方案，从损害转向恢复。让我们从一种可能保护您大脑免受老化影响的微小蓝色水果开始。第一种蓝莓，这种蓝色小果实可能有助于保护大脑免受阿兹海默症侵害，但大多数长辈吃得不够多。它们富含花青素，这种深蓝色素不仅好看，还能穿过血脑障壁，减少脑内发炎，改善神经传导，并对抗默默侵蚀记忆和认知功能的氧化损伤。简单来说，它们捍卫您的心智。研究显示，经常食用蓝莓与减缓认知衰退、更好的记忆保留、更敏锐的决策能力以及较低的阿兹海默症风险有关。这不是炒作，这是给每一位想要保持独立、认得熟悉面孔并拥有清晰头脑醒来的长辈的希望。但这还不是全部。这些神奇的浆果还有助于降低血压、保护心脏和稳定血糖。这一种罕见的组合使它们非常适合患有糖尿病或心脏问题的人。所有的力量都集中在每天半杯的分量里，将它们撒在燕麦片上，加入优格中，或者直接生吃。没有药丸，没有副作用，只有天然包装的真实保护。因为在一个充斥着药物和合成解决方案的世界，李蓝莓提醒了我们一件容易被遗忘的事：最强大的药物可能已经从地里长出来了。如果这种小水果能守护您的大脑，等着听听一颗简单清脆的苹果能为您的心脏做什么吧。它可能证明了那句老话：一天一苹果，一生远离我。第二种，苹果。这是他们没告诉您的事。苹果富含水溶性膳食纤维，特别是果胶 pectin 这种化合物，能在消化系统中抓住胆固醇，并将其拖出体外，防止其阻塞动脉。对于试图避免心脏病发作、中风和药柜里再多一瓶处方药的长辈来说，这非常重要，而且还不止于此。苹果天然低热量、低糖，这意味着它们支持血糖平衡，这是避免糖尿病复发、关节发炎以及造成心脏和膝盖负担的体重增加的关键。此外，苹果中的纤维不仅帮助动脉，还能促进消化顺畅。老实说，对许多长辈来说，便秘不仅仅是麻烦，它是一场日常战斗。一颗苹果可能就是不适与解脱之间的区别，但还有藏在果皮里的秘密武器——胡皮素 quercetin 含类黄酮。这些植物化合物是抗发炎剂，不仅能舒缓身体，还有助于降低某些癌症、认知衰退和发炎性疾病的风险。这些疾病会夺走您的清晰度、行动能力和独立性。或许最重要的是，苹果将我们与更深层次的东西连结起来。收获的记忆、凉爽的秋日空气，
以及第一口咬下时令人满足的清脆声，这种熟悉感带来慰藉。是的，甚至还有情感上的滋养，这对幸福感的支持与营养一样强大。所以是的，一天一苹果，这是科学支持的自我防卫，一种简单的水果，帮助您避免没人想面对的事情——心脏衰、解脑雾、消化痛苦和不必要的药物。但如果苹果守护您的心脏，那么哪种水果能同时修复骨骼、平滑肌肤病、滋养大脑呢？第三种酪梨，它在水果盘里放在苹果和橘子旁边，可能不会引起您的注意，但别被骗了。这不只是一种水果，它是老化身体的生存武器。当其他水果灌输您糖分时，这种水果富含正确的脂肪、单元不饱和脂肪酸。这种类型的脂肪不会阻塞动脉，反而实际上能保护动脉。它滋养您的大脑，降低胆固醇，并平息侵蚀关节的发炎。您不只是在吃酪梨，您是在用它武装自己。对于患有或试图避免心脏病的长辈来说，这不是一种流行趋势，这是一个关键的改变。但好处更深远。酪梨富含维生素 K， 这种营养素能悄悄地强化您的骨骼结构，降低骨折风险，让您真正站得住脚。因为只需要一次跌倒、一次绊倒，就能提醒您老化可以变得多么脆弱。它们还提供钾来稳定血压，叶酸来改善循环，以及叶黄素 lutein， 这是一种罕见的抗氧化剂，能保护您的眼睛免受与年龄相关的视力丧失的缓慢、残酷的掠夺。这种水果不仅保护您的身体，还能提振精神。沙拉旁的一匙，吐司上的几片，不像许多健康食品那样强调限制和罪恶感。酪梨让人感觉放纵、舒适、真实。它们像是在说：“我是来治愈的，不是来惩罚的。”如果酪梨能重建骨骼、缓解疼痛、锐化记忆并明亮视力，那么您需要问自己：下一个是什么？哪种水果可以在不吃一颗药的情况下舒缓消化，并平息摧残关节的慢性发炎？我们说的是第四种，木瓜。随着年龄增长，消化系统会反过来对抗我们。曾经感觉轻松的餐点，现在会留下胀气、不适、胃酸逆流和迟滞感。但木瓜内建了一个秘密：木瓜酵素 papain， 这是一种天然酵素，能分解蛋白质并减轻消化系统的负担，没有化学物质，没有副作用，只有大自然预期的舒缓。但这个种水果不仅止于胃部。木瓜富含维生素 C、维生素 A 和维生素 E， 这些营养素能增强免疫系统，修复皮肤，最关键的是对抗发炎。别搞错了，发炎是关节炎、心脏病，甚至记忆丧失背后的隐形杀手。如果您感到膝盖晨间僵硬，如果您的关节在夜间疼痛，如果您的免疫系统似乎比以前弱，木瓜可能是您身体的沉默盟友。日复一日的逆转，随着年龄潜入的损害，不需要药丸，不需要粉末，不需要准备，只需盘子里的几片软果肉，您的身体就开始由内而外地愈合。木瓜是对抗发炎的安静风暴，是消化系统的重置按钮，也是包裹在橙色果肉中的免疫增强剂。因为有时候最强大的药物不是放在药局架上，而是长在树上，包裹在果皮里，等待有智慧的人去享用。我们已经探讨了保护大脑、心脏、骨骼和消化的水果，但现在真正的挑战来了：您如何将这些知识转化为真正改变未来的日常习惯？答案并不复杂。事实上，它出奇的简单。用蓝莓代替果钳，选择苹果而不是糖果，用酪梨代替人造奶油，吃木瓜来代替吞药丸。这些微小的改变若持之以恒，将建立起强大的成果。更健康的心脏，更清晰的思维，
更顺畅的关节、更好的消化，最重要的是一种重新掌控的感觉。随着年龄增长，我们的身体会改变。我们曾经信任的食物，葡萄柚、香蕉、樱桃、果钳，可能不再适合我们，它们并不坏，但确实需要我们保持警觉。所以无论您是60岁、70岁、80岁或更年长，别相信您最好的健康状态已经过去了，它就在您的盘子里。您现在选择的水果不只是营养，它们是保护，它们是您对抗衰老的安静反抗。如果您觉示的这个讯息有共鸣，请在留言区输入是，如果没有，请输入否。我们希望得到您的回馈，请按赞、分享并订阅，以获取更多像这样的见解。